女艺人超叛逆，爸妈竟说你是多生的。我国小老师就会几乎每个礼拜都写联络簿，所以我妈看到的时候她都会骂我。到了国中之后就会成群结党的整老师啊。那有一次就是我没回家，我也没有跟爸爸妈妈讲，然后我爸就气到把我直接拉回家，就大骂我说你真的就是 gay 生，真的是 gay 死落死这样子。今晚11点，东森综合台32频道，医师好了。